啊，从以前的选手，真正的选手，然后年纪有的都几乎都没有再比，就那个中间忽然冒出来的那些年轻的时候没有比过的，稍微动一下就去比赛这样子。所以基本上来的都是选手比较多，一般新手比较少。嗯，一样，没有基础的反而更多。没有基础的反而更多。屏东太武乡平和村，又称比优马部落。比优马为排湾族语“在家里”的意思。由于部落人口不断外移，市区连锁健身房兴起，比优马也有族人希望你留下来的意思。部落师兄喜欢开玩笑，总爱对着离开重量学院的人称他们为叛徒。重量学院里充满不同的职业，有学生、健身教练、投资人、水泥工、职军等等。重量学院的二楼搭着好几顶帐篷，提供给异地训练学员有留宿的空间。部落的空气很新鲜，早晨的阳光特别淡雅，纯真的小孩向着镜头说早安，顷刻间烦恼仿佛随着清晨的雾渐渐散去。这里有水，有电，有训练空间，外围还有适合有氧的步道。在大自然的环境下，人类真的渺小。晨跑后，娃娃老师正好起床。黄色，耶、yeah ！那个也要洗一下，我们洗一下。好，这一只好像那170，哎，一百二还170。他们以前就是用这个在练，然后以前没有柏油路，是土，很有画面感。那个大师兄他们，嗯，从小就是看着老师，就是把杨波老师当成偶像，然后就从小这样看他训练。先摘了野生百香果，我们再一起到部落小店吃早餐。早安呢？早安。吃完早餐，我们走回重量学院，正好看见夫妇正在作画。夫妇在排湾族语里指的是祖父母级的老人家。时间来到了下午，部落重量学院开始热闹起来，各就各位，开始今天的训练。
勇士也有失误的时候，幸好在慧君姐的鹰眼下，师兄没有事。他非要你们就很说危险，那个人就不危险。到了晚上，我们又聚在老地方。娃娃老师今天请大家吃炸鸡。喜欢部落的原因，是因为这里的人都很真，自然的做自己，没有包装，也没有面具。第三天一早，我跟着杨波老师与婷婷离开太武乡，开车到隔壁的南河村，也就是慧君姐家的部落。南河村的那个关怀站，关怀站，对，我们每个部落都有那个关怀站，给老人家练那个肌力训练。我看见我们部落的长辈们、老人家都有的都坐在轮椅啊，有就一坐就坐一整天，这样对他们也是不好。几乎我每天早上都会跑来跑去，好几个乡、好几个村都在家，可是我真的是没有多的时间。等到天气坏了，今天可以一个人开车或骑摩托车去教的，没有薪水喽。对，很早的那种算是。重量学院其实是这样，老师其实创造这个健身房是想要让那边部落的人有运动的习惯。很多选手啊，他可能想要试重，或者想要请老师帮忙调动作，就会跟老师约或是约住宿，在他那边健身房训练，那这些都是要收费的。当然，老师的价格也是收得很亲民，算是说去推广运动这样子。阿姨的师傅表姐，哎，开心了。我的量级跟他的量级不一样。好，一根举多少？350-360，好厉害哦！那来应举，不是那个是92的时候，应举来28-300，哇，好厉害哦！可是那个没有什么练啊，因为都在忙的工作，而不像现在的几乎都是把工作放掉，然后纯粹是练。一切都没有，我们都在工作，下班都很晚了，然后就稍微动一动。过年这个项目几乎都是大力士，而且以前的老人家也没有什么让他们娱乐发泄，都是用靠力量。就我大哥啊，总教练跟那个我爸爸，刚才我问那个会画画的，不要看到他这样做东西，以前比我们还用那种水泥片吧，杠铃啊，就是那种铁棍啊，或者是钢筋这样。也没有遮雨的地方，都是在菜，类似就是泥土泥那个菜园泥巴这样，而且他们都也没有教练，所以他们所受伤的时候、承受过的时候、经验过的后辈之秀来跟我们讲，沿着我们这样子下来的。对，然后现在的器材又那么先进了，所以更快。觉得现在选手跟以前的选手有什么不一样？哦，现在的选手真的很幸福，很幸福。可是你要找那个好的教练才是幸福。现在的教练呢、他会把自己的学生当作他的劣势实验品，有没有？你要找真正的好的教练，你是选手，当过选手，那个才是会进入状况。所以我们当一个选手的时候，我只有练到300，有时候在国外就会忽然。会突破自己所练的，就变成320-330，竟然要有一个坚定，要相信他，是要依靠他。上帝是全能的，跟那个不算经验，就是我们跟神的那种关系。对对对。天主教这里，
结束关怀站的任务，杨波老师说起台湾族人早期如何求偶的故事。前面那种那个大摇大摆的这样送节日啊，送芹菜的节日，尤其是放在丰年祭的，全部的男丁都会扛那个木材，你看你喜欢哪一家的就先这样子分上给，反正都是用木头煮饭啊、烧火啊什么什么都是木头，所以为什么要送木头的意思就是不要让那一家那么辛苦的去采木头要煮饭啊、烧饭，就是这个是慧君家，对对对对，这个是我彩绘的，也是我设计我自己做的。台湾族的社会结构有阶级之分，大致分成头目、贵族、勇士以及平民。台湾族的头目与贵族拥有花纹图案特权，来表现自己尊贵的地位。贵军在中间。哦，红字。哇，好帅哦！你很会画画呢。这个以及他用成石板的那个。所以是这个吗？这个图腾是？很多就是图腾，对啊，有个琉璃珠的图腾。所以慧君本身不是。不是。你看，连他的窗户或者他那个是旧房子，就像你们两个，比如你们结婚，你们就讲哦，那个教练是我的干爸爸，哦，他们就不讲话了。可以。所以老师在平和是头目吗？对对对，我们姑妈了，因为我们这边的不管男的女的，你第一个小孩就是老大。嗯，长子长女。对对对，所以你不能离开家里。哦，不能到外地去。对，你要掌全家里。嗯，就不能去建工。啊，可以。其实也可以做建工练啊，大家很自由。我们村庄的阿舅们十几个都在家里练啊。结果为了要把帅哥，所以去建工。我堂姐那时候是美容美发的，一直把我当作是她的模特儿。我是瘦瘦，可是有那个妈瘦，在莲花奴啊，就给我打扮或化妆啊、指甲什么的。我们村庄的男孩子一直跟我堂姐说：“你这个朋友是哪里的？”这样才要认识。直接讲我的名字，说他们都吓到了。所以老师差点被阿杜。真的不是差一点，可能快差不多。还好是那个师母救我。师母是真爱吗？真爱啊，你浓我浓的。无论你我来自何方，说着何种语言，流着何种血液，我们啊，都是爱健身的人。